现在选洗烘套装，导购说什么都不用听，闭眼就选双滤标认证的。不信看看 DeepSeek 怎么说。容量建议10千克以上，烘干方式推荐热泵和分子筛技术。接下来看到了吗？国际羊毛局洗烘双滤标认证和我说的一样。重点来了，当我问他预算1万如何推荐，他竟然直接给我锁定好了品牌石头 Z1 Max 洗烘套装。要知道石头 Z1 Max 系列可是刚发布没多久，这 AI 的延迟性我是一点都没感觉到。国际羊毛局洗烘双滤标，这可是证明洗涤和烘干能力强悍的硬指标。而石头 Z1 Max 系列更是万元以内还拥有双滤标的产品，其硬核实力不言而喻。石头 Z1 Max 系列使用了石头自研的烘干技术，分子筛超勤热泵烘干加超勤3变频竞速节能烘，就像混动汽车一样，起步加速都给力。烘干时不仅不会破坏衣物材质，还在烘干速度上有大幅提升，静音还省电。说实话，就像被子、4件套、窗帘这些大件，普通烘干机是很难烘干的，而它却能轻松搞定。重点是在干洗方面，除皱、去味、除毛、除菌，石头 Z1 Max 系列也都全部搞定，可以说是重新定义干洗，做到新干洗衣物护理。连 DeepSeek 都觉得石头 Z1 Max 系列是洗烘套装的重点考虑对象，选双滤标认证的绝对不会踩坑。所以洗烘套装想要性能好、颜值高、性价比强的，双滤标认证的石头 Z1 Max 系列可以重点考虑一下了。